大家好，我是国军修车。电动车或者摩托车在骑行的时候，这个碟刹的电动车或者摩托车，大家可能都会遇到过这种有蹭碟的现象。就是当轮胎在转动的时候呢，这个碟刹呢会产生一定的异响或者尖叫的声音。那可能很多师傅呢都找不到问题，并且呢修不好这样的故障。那如何正确的解决问题，并且把它永久的修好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不管呢是新电动车或者新摩托车、旧电动车，可能很多的碟刹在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呢，都会产生一定的异响。特别有的一些杂牌电动车，可能新车买回家就会有叽叽叽叽叽响的情况。那遇到这样的情况呢，是哪里的问题？如何正确的修好？我们来给大家实际操作一下。首先可以看到，这个小多的电动车呢，就是说车主呢骑行了已经5、6年了，在运转的时候，这个电动车总是能听见叽叽叽叽响的情况。这个时候呢，把电动车的碟刹轻轻捏一下，就不响了。来，能听到声音吗？就类似于有蹭碟的情况。那这样的问题如何修好？来，首先我们第一步，拆掉这个减震上面的碟刹泵。拆掉后呢，其实这样的情况呢，很多的时候呢，可能一些品牌电动车新车不会响，为什么在用过一段时间以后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很多时候呢，是由于这个碟刹片呢，有了一面偏薄、一面偏厚的情况，然后呢，稍微的有一点蹭碟的声音。还有第二种情况呢，是由于碟刹泵上面的这个活塞有了时间长了生锈了，一个高一个低，也会产生异响。那这个活塞上面呢有灰尘，我们先把灰尘清理一下，把这个活塞呢，让它能够自动的活味。然后第二种问题呢，有的人说了，碟刹片呢真的是换没几天，一面薄一面厚，那如何解决啊？我们可以找到这一面偏薄，对不对？这一面偏厚，那我们把这面偏薄的碟刹片，这个地方呢可以增加一个垫片啊，让这个螺丝在穿制进去的时候呢，形成一面高一面低的情况啊，或者说呢，有的人说这个间隙很小啊，有这种稍微发沉的情况，也可以说呢，两边呢一边加上一个垫片，然后把螺丝穿制上去啊，然后呢，这个电动车的碟刹片就能够解决好这种异响的情况。那到底行不行呢？咱们来找到2个同等的垫片，加上给大家实际操作试一下。那我们找到2个垫片同等体积、同等薄厚的一个，把它安装上这个碟刹支架。因为很多电动车蹭碟呢，都是蹭到了这个柱塞这一面呢，它的碟刹片，而里面的碟刹片的话呢，间隙呢正常都会偏大一点，所以说呢蹭不到里面的那种碟刹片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垫片的位置呢加在这个支架上面，然后上紧这个碟刹支泵。最后捏动碟刹，让活塞里面充分的能够刹车，然后试一下这个异响就没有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声音呢明显小的很多了。再来试一下这个运转的时候，就是真正骑行放地上骑行的时候，有没有之前那种就叽叽叽响的异响？那大家呢可以看到，经过咱们刚才这样大致的修理一下，原本的电动车呢在车头转把退的时候呢，经常会出现异响，而在骑行高速的时候不太明显，低速的时候会出现叽叽叽响的情况。那这样处理好以后，不管高速、均速还是低速，拐角、退弯，这个都没有异响了，那故障呢就轻松的修好了。好了，今天咱们这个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